艇目前在拖载安平2号渔船，人员在后接护。夜间23时19分，本队接获民众陈先生报案，他的友人驾驶安平2号游艇在2人溪外5.5海里处，因为主机故障失去动力，船上载有12人，请求本队派艇协助。本队获报后立即派艇线上5栋3拐艇前往现场，并以卫星电话与船长联络。船上12人员均安，但是因为主机无法启动。然后往南持续漂流，本队约莫30分钟之后，5栋3拐艇抵达现场，然后发现该艘游艇因为近日东北季风过境，现场海象中至大浪，浪高约2至3公尺，海象不佳且该游艇失去动力，在上货轮的来往航道上，那为了确保人船的安全，经船长请求拖带，我们5栋3拐艇用最安全的速度带返安平商港，在凌晨1时55分拨号完成，人员均安。